是没有。啊，等我一下。阿童有唱吗？阿童你有唱吗？阿童没有看，看阿童那边唱，来。来喽，一起唱。我们都一起唱吧，唱歌喽，爱爱歌。就像蝴蝶对唱歌，阿童换你，阿童换你唱。我们。间奏的时候可以欢呼啊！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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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二三四，轻轻地吹着梦想慢慢的升落。一二三四，来了来了。我知道我已慢慢变长大了，红色的蜻蜓。来了，阿童，我们都已经长大，好多话正在飞，就像是蝴蝶看到你红色的蜻蜓。阿童，你麦克风呢？我们都已经长大，好多看到飞，就像现在。模仿他，模仿他。换阿童，换阿童。完了，阿童快跌倒了。阿童，你要不要站起来看？谁会唱？来喽，我们站起来，左边摇，右边摇，我都这样子有红色的蜻蜓，阿童你会不会？对啊。追逐他的梦，也不是永远看着他，你就是他。
慢慢地升空。红色的蜻蜓是我小时候的小小英雄，我希望有一天能和它一起飞。准备好了吗？大声唱。我依然如此大胆。对，阿东的麦克风呢，就是那个，那个是麦克风。好，大家一起唱。我们都已经长大，好做梦，太阳飞，团结并跳。屏幕中红色的蜻蜓，你的另外一只脚嘞？你也有拍哦，他没有了。哎、欸，我想。